朝风，我们成婚吧。若宽那年，我为了挣出军功，瞒着母妃入伍，一路从小卒做起，做到了今天。我在军中有幸认识海潮，也认识你们。你们中间卧虎藏龙，很多人的修为足以封侯拜相，可却还是为了我留在赤后营。朝风，多谢诸位。各位赤后营的兄弟都到了，正好可以帮我们做个见证。你要做什么？回尘渊的路上我都想好了，无论生死，我都要跟你在一起。难得厉王还能容我们一人。朝风，我们成婚吧。成婚啊！这可是缠魂窟啊，恶煞云集之所，我怎么能让你受这样的委屈？只要能跟你成婚，什么地方我都不怕。更何况你忘了，缠魂窟是我们定情的地方。你是我心中的月牙，我的荧光。公主大意，这门属下虽然打不开，但是两三个红烛我还找得到。兄弟们，我们为大人和公主贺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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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